1羽の鳥が鳴いている。大家好，我们是虽阳虽报，今天想看部好影集吗？这一次要介绍的是京都动画的代表作之一，即将推出剧场版电影的《紫罗兰永恒花园》（Violet Evergarden）。京都动画 Kyoto Animation 又称京阿尼，旗下的作品以细腻的画风、丰富的情感著称。我们之前就曾经替《生之行》、《吹响吧上低音号》等作品做过解析。有别于一般印象中热血刺激的日本动画，京阿尼的作品大多看似轻描淡写，但却能在心中留下深刻印象，而且余韵久久不散。这次要介绍的《紫罗兰永恒花园》被包括我们在内的许多人认为是京阿尼最美的作品，而即将在9月30推出的剧场版，更是京阿尼在经历了纵火事件之后重新出发的重要作品。不只在剧情上将替本传做出完结，更在现实世界里有重大的意义。我们已经有幸在上周先看了剧场版，觉得十分喜欢。剧场版不只聚焦在所有观众都引颈期盼的男女主角剧情线上，还很巧妙地融合了影集里面许多关键的剧情。影集版的粉丝应该会对电影里出现的彩蛋很有感觉，但是全新的观众呢，也不用担心看不懂，而且也能够从今天的影片中得到必须的资讯，让你能够享受电影。紫罗兰永恒花园的故事叙述，一位名叫做 Violet Evergarden 的14岁少女，原本是一名被当成杀人工具的士兵，在战争中失去双手之后装上义肢。除了杀戮之外不懂任何世事与情感的她，在战后来到了一间邮政社里担任自动手记人偶，专门帮人代笔写信。而她之所以这么做，是为了要理解她的长官 Gilbert Bougainvillea 在战死之前对她说的“我爱你”的意思。改编自日本新锐作家小加奈的同名作品《紫罗兰永恒花园》系列作品，一共有本传的动画13集，额外追加的 Extra Episode 1集，一部外传电影，以及即将上映的本传完结篇剧场版。剧情的主轴环绕在女主角 Violet 在这个被战火肆虐的国家中，帮助有需要的人写信，不只让她受伤的身心得以治愈，委托人们的心意更在她的一封封信中真切地传达了出去。而她透过书信获得的不只是寄托，更多的是她深藏在心底连自己都不知道的情感。今天的节目，我们想要聚焦在本传的13+1集的故事，来分享 Violet 是如何教会了我们道谢、道歉、道别、释怀以及爱。另外，感谢彩仓国际的赞助，我们一共有5组共10张的《紫罗兰永恒花园》电影版的全期兑换券要送给你，参加的办法在影片最后哦。在继续看下去之前，请先订阅频道，并且按下小铃铛。也欢迎到各大 Podcast 平台上搜寻那些电影教我的事，听我们聊更多的好作品哦。Violet 是一个孤儿，虽然看起来温柔美丽又娇弱，但却拥有和她无害的外表极不相称的战斗能力，也因此被当成武器般培养。她的主人是一位名叫做 Gilbert 的少校，虽然 Gilbert 无意将 Violet 当成工具，但是战争的残酷让他没有选择，加上 Violet 本身缺乏情感以及自主意识，只知道服从命令，并且在战场上无情的杀戮，让 Gilbert 一直对 Violet 无法拥有正常女孩的人生感到愧疚。在相处过程中 ，Gilbert 对 Violet 产生了感情，而 Violet 呢，也从 Gilbert 身上感受到前所未有的温柔。但两人却在一次任务中双双身受重伤 ，Violet 失去双手 ，Gilbert 则失去踪影，被认为死在战场之上。在 Violet 失去意识之前 ，Gilbert 对她说出了“我爱你”，但是 Violet 却不明白这几个字的意思。在那之后，他辗转来到了 Gilbert 军中好友 Hodgins 所开的邮务所，成为了一名专门帮人写信的自动手记人偶。一开始 Violet 一板一眼的个性以及对于人情世故的拙劣让他难以胜任，也因为缺乏对于情感的理解，很多时候无法判读一个人口中说的话和背后隐藏意涵之间的关联。例如在第2集时，一位女性委托 Violet 写信给心仪的追求者表达心意，但又担心对方会觉得自己很随便，而希望用委婉的语气。但是 Violet 却平铺直述地批评了对方，还要对方准备礼物跟资金再挑战看看，让追求者打了退堂鼓。当然呢，也让委托人感到生气。可是 Violet 却不明白，为什么人们要做出口是心非的事。理解不能です。依頼者の意図を最大限反映して文章を記しました。言葉には裏と表があるの。口に出したことが全てじゃないのよ。人の弱いところね。但随着他慢慢接触到不同的人，理解了他们的故事之后，渐渐的他能够明白了那些以前他无法理解的情感，也深切体会到性是如何能够帮助人们表达那些平时无法说出口的感受，
并且传递跨越距离乃至于时空的爱以及幸福。在故事里，我们跟着 Violet 的脚步，一步步陪伴着她，探索着少教口中的我爱你的意思。而接下来我们将借由解析影集里的剧情，来分享 Violet 教会我们的几件宝贵的事。お兄ちゃん、生きてきてくれて嬉しいの。ありがとう。在第3集里 ，Violet 为了要学习如何当一个称职的人偶，来到了全国知名的人偶学校。学习能力跟纪律都极强的她，在所有学科上都拿到了最高的分数，打字也又快又正确。可是却在写信这个最重要的关卡遇上了瓶颈，因为 Violet 无法解读出对方真正的意思，只能如实的将委托者叙述的情势记录下来，导致信件看起来就像是军中的报告一样。Violet 的教官告诉他，优异人偶要能从一个人说的话解读出真正想传达的意思。但是 Violet 根本没办法从人们的口是心非里做到这件事，直到他遇见了同学 Luculia。Luculia 不只分享了他内心最深的秘密跟痛苦，还将哥哥跟自己的秘密基地与 Violet 分享。在那里 ，Violet 回想起了少校也曾经对他说过，希望有一天能让他看到家乡美丽的风景，也首次体验到感谢的情绪。经过了 Luculia 的启发， Violet 简短且精准地写下了一封信，将 Luculia 对哥哥的感谢表露无遗，也让因伤丧志的哥哥明白了，自己光是活下去，对妹妹来说这是最大的支柱。于是，一改以往的自暴自弃，重新振作了起来。而 Violet 也因为成功帮 Luculia 传达了说不出口的谢意，获得了教官的认可，通过考试，成为了合格的人偶。如同影集里说到的，有时候与其辞藻华丽，一句简单的话更能传达最真挚的情感。谢谢只是简短的2个字，但有时候我们却很难对真正关心的人说出口。所以或许别想太多，若是心中觉得感恩，就勇敢表达出来吧。お父さん、お母さん、パーティーを台無しにしてごめんなさい。招待客の方たちには私からお詫びの手紙を出します。それから私に仕事を依頼してくれてありがとう。本当はこれが初めての指名だったの。だからすごく嬉しかった。在紫罗兰永恒花园的世界里，因为战火肆虐，民不聊生，帮人代笔的人偶们传递心意的实际用途跟象征就更加重要。而人偶们美丽的外貌与优雅的气质，更让他们拥有颇高的社会地位。Violet 的一位同事 Iris 来自山中的一个小镇，在第4集里，原本以为首次的指名委托案是对他能力的一个肯定，但没想到这却是他的父母精心安排的。除了想要恭喜他成为人偶，也想顺便帮他庆生以及相亲。得知真相的 Iris 大失所望，更因为父母约了以前拒绝他的暧昧对象而大发雷霆。但是当天晚上 ，Iris 跟 Violet 谈心之后，发现自己其实辜负了父母的一番美意，于是便请 Violet 代笔，向父母以及帮他庆生的乡亲们道歉。Iris 告诉父母，很抱歉让他们从小到大替自己操心，但是人偶这条路是他自己选择的，因此请他们给他一些时间，从旁默默守护。他一定会好好努力，成为一名出色的人偶作为回报。对于心爱的人，我们总是希望他们更好，但往往越是关心，就越容易单方面的去要求对方。而当对方抗拒时，我们反而会认为他们是不领情，甚至是不珍惜我们给的关心。殊不知，这种不替对方着想的关心，有时候对他们来说却是压力。试着了解对方的苦衷，设身处地的去感受他们正在经历的痛苦，才是最温暖的关心。而如果克制不住想要关心的急迫，而造成了不愉快，那更要主动道歉，才不会让误会造成伤害。あと何千回だってそう呼ばれたかった。死なないで欲しかったな。在 Violet 担任人偶的期间，曾经亲眼见证了许多人和他一样无法再次见到心爱的人。在第7集里 ，Violet 受到委托，要帮一位陷入了创作瓶颈的同剧作家完成新的作品。在相处了一阵之后 ，Violet 察觉自己的情绪被作品中的女主角给牵动着，也才进一步发现，原来女主角的原型就是作家因病早逝的女儿。作家并没有发现自己虽然将女儿化身成为主角，但却刻意的掩盖了丧女之痛，任由这个伤口无尽的扩散。直到他偶然见到 Violet 拿着女儿的伞站在湖边，
瞬间让思念之情溃堤，觉得再也无法继续下去。但此时 Violet 却提醒他，如果故事不能完成，那么女主角就再也无法回到那个父亲正日夜期盼她回去的家里。而为了让女儿的精神能永远流传，作家打起精神和 Violet 一起完成了剧本。每个人面对现实的方法都不一样，有的人逃避，有的人抵抗，有的人只是需要时间慢慢说服自己接受。对于这位作家而言，没能看到女儿长大是他心中最大的痛。但是当他发现女儿能够活在自己的作品中时，虽然遗憾会一直都在，但他却终于能够跟女儿好好的道别，并且用另外一种方式永远怀念她。その名にふさわしい。その名が似合う。在回程的路上 ，Violet 想起了自己在战场上杀死过的许多人，也一度陷入了自己是否剥夺了别人的梦想这样的低潮，怀疑曾经身为杀人武器的他真的值得活下来吗？后来更在发现少校战死的消息而彻底崩溃。但就在此时 ，Violet 收到了邮务所同事们写给他的信，信中同事们不只表达了对他的关心，更让 Violet 首次感受到收到信的那种感动。打起精神的 Violet 重新上路。一路上看到了许多他曾经代笔过的人，不管是找到了真爱的公主，想要谢谢妹妹的兄长，乃至于终于能跟女儿道别的作家，一个个都走出了阴霾。此时的 Violet 明白了，自己虽然失去了少校，也再也无法接受到少校的命令，但是自己的确是在实现着少校在战死前希望自己能够活得自由自在，找到属于自己未来的梦想。因此，为了心爱的人好好活下去，就成为了 Violet 走下去的最大动力。邮务所的老板 Hodgins 曾经告诉过 Violet， 他总有一天会感受到过去这把火正熊熊地燃烧着他。这句话表面上是在暗示，无情的战火在每个人的心中都留下了难以抹灭的印记，但事实上却是在开示着 Violet。虽然表面的伤痕看不到了，但其实一直都在，而这些伤痕的用意，却是为了要让我们更加坚强。等到 Violet 能够面对因为过往而灼烧的躯体，并接受自己的伤痕时，就会发现，其实他什么都没有失去。人には届けたい思いがあるのです。そんなの届かなくていい。紫罗兰永恒花园影集版里面最大的悬念就是少校的生死了，而 Violet 也因为念念不忘少校在失踪前对他说的那一句"我爱你"，走遍了整个大陆帮人代笔写信，希望能够理解爱到底是什么。我们自己最为感动的故事发生在第10集。Violet 接到了一位重病妇人的委托，要写一批信给不知名的人。妇人的女儿 Anne 是一个7岁的女孩，虽然活泼可爱，但也很骄纵任性。一开始对于突然出现在家中的 Violet 感到不解，也觉得她占用了母亲陪伴自己的时间，而且一直写信，还常常让母亲身体不适。虽然在 Violet 的陪伴与开示之下 ，Anne 耐着性子等待信件写完，但还是不能理解为什么妈妈宁愿花时间写信，也不愿意陪伴自己。但最后答案揭晓。原来母亲自知命不长久，决定要用剩余的时间写下50封信，每年在 Anne 的生日那一天寄一封给她，陪伴她长大。在影集里，我们看到 Anne 慢慢长大，结婚生子。虽然母亲已经不在了，可是那些信却年复一年地提醒着母亲对她的爱，也给予了她无比的力量还有勇气。Violet 带着50封信回到邮政局时，想到母亲即便对女儿有万般不舍，但却还是得要放她一个人独自长大，再也忍耐不住痛哭失声。此时同事安慰他，心意一定会传递出去的，有你所写的信，而且即使相隔遥远，爱你的人始终会守护着你。后来在特别篇里 Violet 受到委托，要帮一位失去了爱人的声乐家代笔写下新剧的歌词，并特别被要求歌词要能够让所有女性产生共鸣，让所有男性深受感动。Violet 翻遍了古今书籍，写了无数个版本，却始终无法达成任务。直到他在偶然之下看见了许多无法被送达也无处可退回的信件，里面却都满满的写着寄信者心中想要表达的爱。此时的 Violet 想起了少校，虽然他不在身边，但是自己却因为他生前说过的话，替他做过的事，至今仍然被深深感动并且影响着。而这就是爱的力量，是能够跨越时空和距离，不管过了多久都不会消散的。明白了这一点之后， Violet 终于写出了美妙的歌词，搭配着声乐家的歌声，感动了所有的人。
就这样静静的在同一片天空下听风的声音。虽然你已经不在我身边，我反复写了又写的那些内容如羽毛般飞了起来，消失在天际。爱一直都在普照大地的阳光中，即便看不见，即使触摸不到，但仿佛就在我身旁。看完了今天的节目，你是不是迫不及待的想要看剧场版了呢？我们预计会在剧场版上映之后推出影片，完整的解析 Violet 和少校之间的故事，所以请记得要订阅频道，也欢迎到 Podcast 上搜寻那些电影教我的事，听我们聊更多的紫罗兰永恒花园哦。最后感谢彩商国际的赞助，我们一共有5组共10张的紫罗兰永恒花园电影版的全期兑换券要送给你。只要你在影片下方留言告诉我们，对于 Violet 教会我们的5件事里哪一件你最有感觉，就有机会得到哦。我们每周都会有新内容上线，除了 YouTube 之外，现在也推出了 Podcast， 欢迎到各大平台搜寻那些电影教我的事。